Hello， 你哋好嘛？我系嘟嘟汪啊，嘟嘟汪回家了啊。点解嘟嘟个名字叫做回家了呢？其实嘟嘟咧系一只雀仔名 ，Do Do Bird， 大笨鸟啊。咁呢一只大笨鸟咧翻咗嚟回流过嚟加拿大啦，所以咧就整咗呢一个 channel 送俾你哋。记住我个名啦，嘟嘟汪回家了。仲有嗰个家系加拿大个家啊！从别人的歌寻找你的音乐世界。Do you sing? It's Dudu。Hello， 新嘅一年啦！继上集送俾你哋有超正能量欣儿女神之后咧，今个星期乐坛最 hit 嘅消息。莫过于都是一年一度的叱咤乐坛流行榜颁奖典礼啦，各个颁奖奖项都已经尘埃落定啦。最具新闻价值的就梗是我最喜爱男歌手以及我最喜爱歌曲大奖啦。Oh my god！ 晴天霹雳啊！发生咩事啊？点解嘅？姐姐都未追得切你啲新歌啊！自从上次因为撑朋友作曲啦，听过你嘅第一首单支歌《一枝独秀》之后咧，知道你啱啱出道，呢个男仔 OK 啊，唔错噃，就冇再 follow 你啦 ，sorry。相信有好多听众都仲未知道 ，Dudu 你讲紧边个啊？我讲紧嘅系呢一位九十后，唔系。应该是2000年前一年的姜涛啊，叱咤佢都可以夺得我最喜爱男歌手，咁 Do You Sing Dudu 又不妨破格讲下呢一位小鲜肉啦。今次我最喜爱歌曲大奖《蒙着嘴说爱你》，讲真啦，我睇晒佢成个叱咤呢个男仔，真系要赞嘅，原来唔系真系吓？点解啊？啦啦啦！颁奖嗰一刻，睇到佢系根本冇谂过自己吓有我份，但系上到台攞咗个奖，真系开始要唱歌嘅时候，就即刻变咗另一个人啦。嗱，我哋称之为咧呢一啲叫做上身，真系专业过好多坐喺度嗰啲歌手啊！再讲讲姜涛嘅唱功。开头听佢唱咧，仲以为呢一位小朋友咁冇诚意喺度唱 MMM， 点知都几意外，原来佢都唔系净系 sell 韩星 look 啊、小鲜肉啊咁样，唔止可以靠 sell 外貌嘅偶像派，亦可以系实力派嚟嘅。唔怪得喺短短两年呢个全民造星攞咗冠军之后，条路行得咁顺啦。真系知道点解你喺台上边要多谢花姐啦，有条件有运气，姜涛你好嘢啊！讲咗咁耐，不如我哋就听下姜涛今年叱咤乐坛我最喜爱歌曲大奖啦，送俾你《蒙着嘴说爱你》，拜拜。可否一觉苏醒？推开窗看看风景，温暖日子不见踪影，撩月花香呼应，阻止黑暗得逞。始终相信恶梦会过，健康与和平不必依靠偶然性。哦，爱占爱人，连人可以一拼。活化我心境 So I say I love you， 只有爱恨久不枯，生活在劫难里，心灵从未给玷污，天给我贫病困苦，笑着去吃苦，没怨恨谁人可恶 So I say I love you，花半秒信此功夫，使淡静岁月变丰富。即使要蒙着恶嘴，我亦可高呼，全凭爱令我坚持，还有你悉心照顾。
希望我爸爸快啲好翻。多想赶快归队，必须将斗志高举。但愿上天给我应许，眷顾身边的爱侣，巴不得吻这张嘴。即将一切会成过去，幸福悄悄伴随，此刻身处过程里，吓怕了难挨是不撤不退，集气再争取。So I say I love you， 只有爱恨久不枯，生活在劫难里，心灵从未给玷污，即使要蒙着恶嘴，我亦可高呼，全凭爱令我坚持，还有你悉心照顾，不在乎，多在乎，生于这世界，还有一些牵挂令我在乎，当天际亮了，不区分起户，除下这隔膜打个招呼。So I say I love you， 只有爱恨久不枯，生活在劫难里，希望从未给玷污，即使要无惧不苦，我亦可高呼，谁要被怀疑低估。Can we say I love you， 都变了甜品师傅，巧妙地化掉这点苦，即使要蒙着我嘴，我大声欢呼，全凭爱令人坚持，还有各位的照顾。多谢大家，多谢所有支持香港的我们，多谢。看完我的影片了，中不中意啊？中意的话就要给点鼓励我了，去 subscribe 我的 channel， Doodoo Wong 回家了啦，等我多点动力去做多点不同类型不同元素的片给大家看，记得按旁边的钟仔。